给我瞄准了打！再杀！哎呦！拳打中了！注意看，武僧一虎 KO 了伊朗拳王阿比德。就在他被 KO 之前，还在疯狂羞辱中国功夫。上了擂台还没过30秒，就被少林武僧一拳打碎头盖骨，彻底睡死在擂台上。经此一战，小和尚一虎让众多外国冠军见识到了中国功夫。不过总有一些不怕死的人继续来滑踢馆，挑战谁不好，还非要点名挑战太极实战第一人韩飞龙。难道他真的以为韩飞龙是好欺负的吗？简单介绍一下这位来滑踢馆的选手，他来自伊朗，是一位泰拳冠军，叫奥米德。黑色短裤那个就是他。面对眼前这位对中国功夫极其不尊重的外国冠军，韩飞龙丝毫没有任何的胆怯，是要用站立格斗技巧和太极功夫的招式将他打服。擂台上，对。带着中国传统武术的一些特点。对。其实过去几年啊，我们的比赛中断了，然后呢，这个我们的运动员也是开始了各自的生活。像韩飞龙不但开了自己的馆，并且啊也结婚啊，还没生子，也结婚了啊。不服不行，这个所谓的伊朗泰拳冠军确实很牛，长达1分钟的站立格斗对拼让韩飞龙吃尽了苦头。然而韩飞龙根本不在怕的，既然泰拳冠军敢来滑踢馆，那么奥米德必然已经做好了随时被 KO 的准备。毕竟韩飞龙可不是什么简单的角色，说不定下1秒就会打出失传已久的武林绝学，不可言传的动作，但是让他运用到现代的搏击擂台上。对，感冒了。非常有特点的运动员。对。看奥米德到啊，push。push break。身形高大，个子魁梧，在奥米德眼中，这确实是属于他的优势。但在韩飞龙眼中，奥米德这些所谓的优势根本不算是优势。韩飞龙只需略微出手，即可达到这个级别的最高段位。步伐移动飘逸，战术打法精湛且多变，再加上融洽度极高的拳脚进攻和随时都在更改的作战计划，一套打下来，奥米德已经彻底蒙圈，完全搞不清楚韩飞龙究竟是何方神圣。呢？哦，还做了一个反的技术啊。但是那一记好像打到了韩飞龙，韩飞龙顺势来了一个花活。上选手都距离跑走，啊，你哪离得很近。第二回合，相信通过第一回合这个奥米德的技术情况啊，韩飞龙已经摸得比较清楚了啊。第二回合开始了，韩飞龙的白色长裤就像是武僧一龙的小黄裤一样。自由搏击的比赛很少有这种情况，足以证明穿长裤不影响中国功夫的发挥。然而那些所谓的泰拳冠军，一般情况下穿的都是一些标准型的短裤，毕竟他们最擅长的就是在内围展开对抗。不过这一次奥米德确实踢到了一块大钢板，无论是在中远距离还是在中近距离，或者是在内围缠抱，奥米德都占不到任何便宜。跟对方搂抱的时候，你看现在做了一些改变，连续的击斧的动作。这个卡夫踢第二次飞踢肘对战有了，对方的小腿明显做了一个变形啊。是的，还是有效果啊！这个卡夫踢继续啊，要连续施加压力到他这个左腿的小腿外侧。Break, push, stop。这个同时还要结合一些拳法。对，因为身高比显差太多，韩飞龙可能在这个进攻当中也没有占到太多优势。奥米德就是典型的泰拳报价，不管韩飞龙实施什么样的进攻和招式，都能在第一时间做出回应。实在顶不住的话，便开始强制搂抱韩飞龙，完全不给韩飞龙完美的输出时间。长时间的内围缠抱让韩飞龙的心态出现了略微变化，不过韩飞龙一直在努力保持冷静，尽量不给奥米德更多实施有效进攻的机会。Stop。
下段呢做这个低扫踢的这个针对小腿的这个打。场上裁判李科正式警告奥米德不要再抱了，如果再抱就是一张黄牌，要扣1分。对，今天3、4个伊朗选手，除了穆罕默德，剩下都被警告了。这个伊朗选手的打法这是他们特点。做了一个侧向的移动啊，非常巧妙的躲开了奥米德的后手直拳。接着做卡夫踢，正蹬变向，步步压进。实在打不过韩飞龙的奥米德选择改变战术，多次的扫踢也是让韩飞龙寻觅到了进攻机会。1次2次半摔可以让奥米德躲过去。俗话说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频繁实施扫踢的奥米德终于被韩飞龙逮到了1次机会，虽然是双双倒地，但效果目的已经达到。韩飞龙不要试图做过多这种单个的重击想重创对手的打法，因为对方在你逼近的时候会迎着你方向跟你贴身。可以尝试一些3到4拳的组合的迷惑，然后再踢他的小腿。你看第2次，对方小腿最后10秒啊，重心站不住了。韩飞龙打开了局面啊，利用上段的这个拳法压制加下段的这个卡夫踢啊，打开了一些局面，并一度破。第3回合开始了，这个奥米德就像是一辆勇往无前的坦克，无论韩飞龙怎样打，都无法在第一时间攻破奥米德的防线。魔高1尺，道高1丈，韩飞龙总能在奥米德防守空隙中寻找到进攻机会，即便每一次都能让奥米德精准防守，但韩飞龙的勇气和士气一直都处于巅峰。一定是看了韩飞龙比赛的视频。向来啊，韩飞龙在峨眉传奇上做这个舍身踢，外国选手都是一愣一愣的，因为没有见过。但是这个选手应对自如啊，一定是做了功课。连续击腹加击头啊，非常不错的一种针对对方孤劲贴近你的方式啊。他那个左腿已经又红又肿了。对。奥米德的防御很规范，也很坚固，这才让奥米德活到了现在，不然早就被韩飞龙打成了碎渣渣扔了出去。一个小小的泰拳冠军竟然敢如此豪横，并且这还是在中国的擂台，大声怒吼中国功夫不堪一击。难道他真以为中国功夫的奠基人都是废物吗？韩飞龙指定会狠狠暴揍奥米德一顿，让更多外国人见识到中国功夫的厉害。低扫变线变高扫，漂亮啊！这个拳打得很结实。不知道粘紧了，3拳抡空了啊！再往前粘的过程当中，还是要注意对手的直线动作的迎击。奥米德体能下降很快。这会儿飞试了一个转身的后摆或后蹬，手掉下来了啊！对方已经后手的抡摆，这下很重。奥米德已经乱了阵脚，脑袋都快被打成了刺猬形状。然而他还在苦苦坚持硬抗韩飞龙的进攻，且不认输投降。这种锲而不舍、不放弃的精神值得倡导。奥米德敢搂抱韩飞龙，就敢玩命往死里打。击腹打头，连续。这个现在蓝方选手有点恍惚了哈，也是因为小腿受到连续的重击啊，现在重心不稳。这种在受伤的情况下，你会心理压力很大，心理压力大了呢，体能消耗又很快。转身的舍身踢，第2次。最终韩飞龙获得了比赛胜利，虽然没能在擂台上将其秒杀 KO， 但通过这场比赛也是让奥米德深深认识到了中国功夫的厉害。幸好比赛规则不是特别的严格，频繁的搂抱救了奥米德好几条命。胆敢再来滑踢馆，视频开头的阿比德就是他们的下场，坚决不轻饶。如果满分是100分的话，你会给韩飞龙打几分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